对很多的乡间戏班来说，年头岁尾的农闲时节，一般是他们走村串寨、四处演出的日子。所谓红尘如酒，浮生若梦，告别了今年的田间劳作，如果能在这种且行且歌的逍遥自在中，将世俗人生的诸多负累暂抛脑后，对他们而言，倒也不失为一件既为愚人也能自娱的浪漫之事。作为旧时艺人共同的生活经历，跑码头的历史与中国民间戏曲的历史一样古老而漫长。这一村演完，接着赶赴的当然是下一个村寨的舞台。一个跑字道出的正是旧时艺人卖艺求生时跋山涉水的匆匆行色和带月披星的劳碌艰难。京剧从他的前身徽班开始就已经有了跑码头的传统。当初汉班艺人进京演出，就是跑京都这个大码头。而京剧形成之后，京剧艺人开始跑商业较为发达的天津、上海、武汉等被他们称为大码头的城市去觅食赚钱。码头是什么？码头有人说是他们的饭碗，其实我个人认为码头是中国京剧艺人的一个一个的脚印儿，也是他们一个一个的精神空间的微缩，也是他们自己生命张扬的特别有限的那段时空，非常的短暂，非常的转瞬即逝。京剧艺人早期的跑码头与其他民间艺人行走江湖其实并无两样，相同的是养家糊口的重重压力，
不同的仅是各自怀有的一身技艺，而京剧的早期传播，还有京剧戏班舞台演出的种种班规戏约和传统习俗，也就在这种边走边唱的江湖闯荡中渐渐形成。我走的码头很多啊，什么那个沈阳、大连、青岛、锦州、鞍山、安东，东北的小码头我也去啊，只要挣钱嘛，那是我挣钱就行啊。哪都去，反正哪约哪去。一晚班上打出戏了，有连上打出戏了，你不能睡觉，你从这码头，你从这个村你得赶那个村去。早期艺人跑码头，自以乡间演出居多。简陋的演出条件下，要确保演出顺利完成，离不开台前幕后的分工合作，各司其职。因此，大到经历科的腰圆组班，小到演出后台演员上妆卸妆时所做的坐香，无不拥有一套必须谨守礼尊的规矩。在今天天津市广东会馆的演出后台，依然保存着已经非常罕见的当年的京班规则。规则一共33条，基本上都是不准。从后台起坐，不准抱膝，不准赤膊，不准开玩笑，甚至不准说做梦。如果伶人违反严重者，革出梨园，另改别业，永远不用。早期京剧戏班规则之详尽，足以令今人汗颜。京剧戏班自古有七行七科之说，七行皆为前台演员，所谓小角色大演员这样的说法，只是今天的演艺圈对次要角色的一种期许。事实上，在旧时京剧演出舞台上，从生旦净丑到配戏的龙套，谁主谁次，谁轻谁重，仅看各行戏份就一目了然了。七行说的就是戏曲的行当，具体来说也就是京剧的行当。它应该怎么分呢？是生、旦、净、丑、武、杂、流。台上嘛，行当是那么七行，这个后台工作呢，它也分成七科。下面有剧装科，就是现在的大二一、大二三一；戎装科，就是现在的化妆专业，就是梳头这个，原先叫梳头桩。戏班七科专指负责演出伴奏和后台管理的戏班人员。除了负责组班与监督舞台的经历科和俗称场面的舞台伴奏，他们其实都是为前台演出提供服务的人员。其中既有专门替主角准备行头和梳头化妆的跟包，也有专事演出现场道具的剧通科，俗称剪场的。京剧艺人参加班社演出，成为其中的成员，人称搭班。搭班
一般都在约定俗成的季节完成，由演员本人与戏班老板形成一份口头协议，讲明在班时限与戏份儿，也就是薪酬。一经入班，则必须严守班规，严禁擅离职守或在班私班。1912年，贯通南北的津浦铁路全线开通，京剧本身的巨然兴盛，水陆交通的渐趋发达，使延续百年的跑码头，从内涵到外延，都已发生巨大改变。一方面是戏班巡演范围的急速拓展，一方面是天津、上海等大城市腰角演出蔚然成风。与此同时，作为一个行业，京剧也催生了巨大的产业链，从服装制作、盔头道具，越来越多的人加入到为京剧的服务中来。学戏出科，置办行头，搭班演戏，向东、向北、向南，只要有观众，只要有钱赚，就有京剧艺人跑码头的身影。京剧红火的年代，这是怎样的一个令人羡慕的光荣团体，散发着前所未有的光芒。北京学艺，天津唱红，上海赚钱，这是京剧艺人由来已久的共识。一旦成名成角，倘要出外淘金，远离京畿的花花世界上海，自然是众望所归的最大码头。北京好比挣一块，到上海最少3块。巨大的演出酬劳，刺激着每一个科班子弟成名成角的梦想，也使同样行走在一条古老的跑码头长路上的京剧艺人的生活境况产生了巨大的落差。在京剧兴盛的黄金岁月，纷纷而来的演出邀约，隔三差五的堂会，首先造就的是京剧发展史上一部分京剧艺人从未有过的风光和富足。出则专人汽车，入则豪宅大院，这样的气派与阔绰实在是稀松而平常。恍如隔世的命运反差，昭然于世的也许仅仅是京剧这门古老的艺术在属于自己的黄金岁月所能给予艺人的最大恩赐。出门在外行走江湖，这令人瞩目的风光背后，无疑掩饰的其实从来是那些堪比写在眼前的班规戏约更为严苛也更加残酷的无形的江湖律令。由于社会地位的低下，京剧艺人在江湖跑码头一道必修的功课即是拜码头。金码头、银码头，今儿来拜鬼码头。从早期的叩首，到晚近的递上名片、拱手作揖，登台亮相前，戏班主角大都有在戏班管事陪同下登门拜访码头的主人。从政府要员到地方豪强势力，从报界名流到社会贤达，三教九流各方各面，拜码头的艺人大概都得兼顾周全。
无论对象是谁，形势如何，拜码头的目的当然只有一个，那就是祈求演出期间顺风顺水，平安无事。到了天津呢，必然要拜这个元文会，到了这个上海呢，必要拜这个，后来主要是杜月笙。我要拜老大，我要拜老二，拜老三，拜黄金荣，拜杜月笙。我到上海去，我就拜那上海的大行，上海的那个大头目，见面也是您多关照，您多捧场，就这样。这也得讲面子，好，你放心，我们一定捧场，一定学习，彼此这样。这有照应，这叫拜客。老老实实的唱戏，规规矩矩的吃饭，没有这个事情。你不吹点牛皮，拍点马屁，你站不住脚的。谁也不要说大话。您得奔饭吃，您得吃饭，您得考虑这问题。到上世纪三四十年代，上海五家主要的京剧演出剧场悉数皆由青帮控制，其中的共舞台、大舞台、黄金大戏院三家由青帮大佬黄金荣独占，而天蟾舞台和中国大戏院则分属黄金荣门徒顾竹轩和张善坤。在演出市场无所不在的垄断控制下，不拜码头而登台亮相，这样的事情绝无发生的可能。事实上，在青帮势力联合操控下，艺人即便有幸受邀登台亮相，本人名气声望究竟能在包赢的多寡中占有多少分量，还是一件终归由剧院大佬们定夺的事情。上世纪二十年代，沪上名角常春恒曾以《狸猫换太子》《封神榜》连台本戏，在丹桂第一台挑班演出。戏迷们对他的评价是：唱念作打样样精通，而他所在的丹桂第一台自然也由此做客盈门。丹桂舞台的不远处，即为青帮大亨顾竹轩的天蟾舞台。为了将常春恒这棵摇钱树据为己有，顾竹轩不惜许以重金将常春恒挖到自己的剧场演出。一度火爆的丹桂第一台很快随常春恒的离去而关门大吉。没有了竞争对手，顾竹轩开始大幅压低常春恒的每月包银。对于常春恒的抗议，顾竹轩先是置若罔闻，继则言辞拒绝。无奈之下，常春恒只能以生病为由借故罢演。僵局持续未久，随着一声枪响，这位曾经名噪一时的武生名角最终倒在了街头暗杀的枪口之下。京剧演出市场火爆的既往岁月，为了争夺演出市场和有叫座力的名角，青帮大佬们之间的明争暗战、铁血角逐，其实从来就没有停止过。而这块本该属于京剧的干净的舞台，对舞台上下的人们而言，其实都已经成为一个充满喜怒哀乐的巨大名利场。这是一张京剧界非常有名的照片，照片的抬头写着国剧艺员设于上海，
在此照片中，当时赫赫有名的京剧名角几乎悉数到场，武生泰斗杨小楼、老旦龚云甫、昆凌皇后雪雁琴以及当时各行当的领军人物，因此这张照片可谓空前绝后。而能将这些京剧名角聚集一堂的，唯有上海大亨杜月笙。1931年6月，杜家祠堂在上海浦东外高桥镇落成。典礼当天，上至当时国民政府要员，下到黎民百姓上万人来此祝贺。最值得一提的是，当时声名显赫的京剧名家几乎都被杜月笙请来唱了三天大戏。那个三天大戏啊，真是大手笔，我可以说这个戏啊，好冬天啊，红得不得了，那就不得了。这个有经济依赖，没什么多人。杜家祠堂这个事儿呢，它在可以说在中国京剧历史上没有过那么庞大的阵容的啊。这是当天拍摄的一段影像资料，让我们有幸看到京剧名角当年的风采。程砚秋、尚小云、杨小楼、马连良、梅兰芳、谭富英、李万春。而在这张著名的照片上，所有的艺人被请在前排落座，青帮大佬们则恭敬地站在后边。它的确是一次空前绝后的盛景，我觉得一切的权力和政治势力加在他身上的那种幽暗，是我们在讨论京剧的艺术价值、讨论京剧的生存发展时不能不想到的一个因素。其实在这次空前绝后的京剧大堂会上，有两位名角借故不到，一位是北京的老生大家余叔岩，另一位则是有江南第一武生之称的盖叫天。盖叫天10岁开始登台演出，以短打武生戏闻名京剧舞台。因灵界大王谭鑫培取艺名小叫天，于是自取艺名盖叫天，意思是盖过谭鑫培。此举可见盖叫天桀骜不驯的性格。作为艺人，性格背后需要有技艺的支撑。舞台之上的他们，总归要用一种共同的姿态与这个世界保持贯通，那就是他们各自怀有的一身绝技，因为这才是他们真正的生存依靠。在海派风格由来已久的上海，真刀真枪的捉对厮杀，或令人眼花缭乱的腾空翻越，总是能换取舞台之下最为热烈的掌声与喝彩。1934年5月，上海大舞台戏园，成名多年的江南活武松盖叫天，生平第一次跌倒在舞台之上。一出拿手好戏《狮子楼》，46岁的盖叫天已经在各地舞台演出多年。然而当他从高台上翻下，不慎将腿摔折。给他治疗的医生是一个庸医，他接反掉了，把骨头接反掉了。那个接骨给他接错位了，他自己把他接错位骨那点又掰断了。就在那床沿，就是腿床，烫一下子，去，那个汗呐，大大地呀、啊，
他有这个信仰，狠不狠？真狠，自个儿打断了，再接。演员真横啊！在竞争激烈的沪上演出舞台，伤筋动骨、流血流汗，对舞台之上的艺人而言，实在是一件微不足道的事情。鼓声鸣铃盖叫天，以断鼓再接的梨园佳话传扬于世。只是这舞台之下的忘情激越与欢颜，从来就要靠舞台之上一次次果敢狠绝的假戏真做来开启和成就。生存是唯一的动力，对于这份随时可能降临的伤痛，那些搭班演出的籍籍无名者，他们的果敢狠绝或者坦然淡定，也许远要比名家要角更令人动容。沪上鸣铃夏月山兴办的第一舞台，有一位名叫赵黑灯的二路武生搭班演出，同样的一招高台跟头，摔落舞台之上的赵黑灯经常都会摔昏过去。于心不忍的夏月山对赵黑灯说，你下次可不用摔了，我们还是照用你，好在我们戏园子里不靠你摔客子卖钱。赵黑灯对夏月山回答道，你们不靠这个，我还靠这个混饭呢。咱们梨园行干这个的，哪个不是摔得梆梆响？再说你也不能养我一辈子，我答应你不摔了，可把我的名声唱坏了，出了你的门别人就不用我了。不久在汉口跑码头的赵黑灯再次昏死在舞台之上，这一次他永远没能苏醒过来。九河下梢天津卫，漕运时代的天津市是北方重要的商贸中心，因为毗邻京畿，自古以来就是京剧艺人跑码头的必经之地。早在道光年间，京剧即在天津开始广为流传，由此计算，京剧艺人跑码头的身影首现天津舞台，距今起码已经有170年的历史。民国初期，大量前朝遗老纷纷迁居天津英租界的五大道，伴随城市经济在这个北方水路码头的快速发展，社会新贵和富豪绅商也大量云集，京剧在天津盛极一时，当地戏迷听戏看戏的水平由此水涨船高。可以说京剧窝在天津，你要想走红必须要在天津，首先要打响。天津是密你你好，真给你真捧你，你要出点错真给你叫倒好。哪怕你唱错了一个字儿，或者念错了一句白，他马上给你喝倒彩。这有点什么呢，爱之深，望之切，有这种感情。因为藏龙卧虎，戏迷鉴赏水平普遍极高，史上天津在京剧艺人口中
有个戏窝子的俗称。戏窝子里登台，众目睽睽之下，一炮而红，当然人皆所愿。但在道好声中黯然收场者，恐怕也是不少。巨大的心理压力下，纵然大牌如马连良、谭富英等京师名角儿，其实都曾在天津这块演出舞台上留下过各自的尴尬记忆。有哄的，自然就有捧的，失败或成功，其实终归都只是江湖之路上的过眼云烟。而这条江湖之路上真正无以跨越的沟坎，往往就暗藏在属于艺人的那份习以为常的风光与浮华之后。在京剧红火捧角成风的年代，戏迷大都愿意在散场之后纷纷涌向后台，一睹心中偶像铅华洗净后的样貌。女性成为戏院观众的另一半后，这一时兴做法更为流行。1926年底，上海武生名伶刘汉臣以一出《济公传》在位于天津南市的新明大戏院一炮而红。因为扮相英俊，作打出色，每当散场前来后台讨要刘汉臣小相的女戏迷总是争先恐后，络绎不绝。1927年1月，在北京跑码头的刘汉臣被驻守天津的奉系军阀楚玉璞部下五花大绑押解回天津。办案军警给出的理由是刘汉臣假借演戏为名宣传赤化，而真正的原因仅仅源于楚玉璞从武姨太私藏的名伶小相中猜度他有偷奸艺人、私通男女的不伦之恋。随着楚玉璞府内的一声枪响，年轻的楚玉璞武姨太倒在了血泊之中。飘落在血泊之中的还有一张照片，刘汉臣小像。1月19日，刘汉臣也被楚玉璞秘密枪决。年过花甲的刘汉臣母亲从老家河北匆匆赶往天津，抚尸痛哭。雪地寒风呼啸中，老人绝望的呼嚎又如何能唤醒这屈死的冤魂？15年后，一出以刘汉臣屈死为原型之一创作的话剧《秋海棠》在沪上舞台火热上演，一代名伶当年神秘失踪的真相才被更多的人知道。上世纪30年代，跑码头的京剧艺人们且歌且行的身影早已遍布大江南北，属于京剧的舞台也终究在伶人不息的脚步中日益宽广起来。所谓
以北京、天津、上海为根本，上至汉口，内及苏杭，远去闽粤，更有西南和西北。伶人们匆匆的脚步，为京剧这门古老戏曲的传播普及，勾勒出了一幅最真实生动，也最刻骨铭心的文化地图。不过，闯荡江湖的艺人，终归不是随季节变换而寒来暑往的候鸟。有的人出发了，再也没有回来；有的人回来了，却再也不复当年的矫健。所谓的如花美眷，似水流年，全然都衰朽在这且行且歌的岁月里。我觉得所有的艺术家们，当他们回顾自己那段璀璨的艺术过程当中时候，可圈可点的地方非常多，但是恐怕结局基本上是一个的，就是人生的苍凉。1947年3月，著名净角金少山在北平长安大戏院登台演唱，昔日霸气十足、声若洪钟的金少山，此时却不复当年的神韵风采。金少山的这次营业演出黯然收场，年华已老，记忆难再。对此时的金霸王而言，英雄末路的酸楚绝望，岂是常人所能理解？在京剧伶人间，金少山曾经有个十全大境的雅号。十全之位，道出的是人们对京剧晋行金派风格独特魅力的格外钟爱。声若洪钟，音域宽广，音色醇厚饱满，这样的天赋特点让春秋鼎盛时期的金少山得以融铜锤架子于一体，确立了京剧史上第一个唱念做打全面发展的花脸流派。舞台崛起，大红大紫，个人天性的落拓不羁也就常常展露无遗。金霸王说，据说他到剧场之前，他通知告诉他，那警察啊，谁给我敬礼，我到剧场门口谁给我敬礼，就一块大洋，养活狗，养活猴，什么吃饭，他倒是非常热爱生活，什么都搞，就是花钱没有，用我们现在说的就没有准谱。在流传于世的种种梨园掌故中，金少山还有一个毛病，误场怠工。对此他这样解释道，我从小在戏班里滚，称的是菜里虫菜里烂，我恨透了经历课，我之所以常常误场，就是要故意耍耍他们，叫他们着急出汗，叫他们也知道金少山的血不是那么容易喝的。不过打铁还需自身硬，金少山之所以敢这样做，一切都源于他有一副得天独厚的好嗓子。那金少山出来吓人一跳，他不张嘴的时候还好，一张嘴那种动响比别人都响得很。
这一摁喷楞下去，那时候麦克风嘛也没有，那啥是真像打雷似的。他哗一声，三楼的那灯泡都，那灯罩都咵，真震耳朵了。那真没看过那花脸。由此看来，所有的奢华放纵，对一位早年坎坷而后崛起于京剧舞台的名角而言，更是一种无言的抗议。舞台之上的春风得意，终归无以拿来拯救从身体到灵魂挥之不去的愤懑与虚空。人生得意须尽欢，或许这是属于金少山自己的人生参悟和生命哲学。天王落府，金少山进哥都听说过，那红遍大江南北，那是最后晚年如何呢？晚景可怜，没人管。虽然是红极一时的一代名优啊，但是身后啊非常的悲惨，非常的凄凉。1948年8月13日，实权大晋金少山，在他居住的椿树上二条胡同，既然病逝，享年59岁。京城梨园伶人集资认捐，这位历尽浮华的梨园名伶，最终才得以葬身旧时京剧艺人公墓，剧界同仁一员。今天北京南城的陶然亭公园一带，是当年剧界同仁一员的所在地。时间早已荡平了这里流于历史纵深处的萧瑟与荒凉。寒鸦凄厉，北风凛冽，座座坟冢下安睡的是一代又一代行走江湖的京剧艺人，曾经惊艳四方，却注定要衰朽暗淡的身形。生命不息，闯荡不止，这里是京剧艺人行走江湖的最后一个码头。或许只有在这里，他们才会有真正的轻松与最后的解脱。这行本身他是跑江湖的，跑江湖的就是开口饭的。你说相声的、唱戏的、评剧的、梆子的，都属于是江湖饭。这开口饭是最难，就凭一个嘴，坏也坏在嘴上，好也好在嘴上。演戏啊，演员可怜吧，逢吃张口饭都不容易，因为什么呀？他这个社会啊，那复杂，你得罪谁也不成。张口饭不好吃，很残酷。这也就是这里边的，就是开口饭难吃，蕴含了很多方面的那种内涵。解放战争的隆隆炮声中，跑码头的漫漫长路，依然在人们脚下延续。戏园舞台上的那出《荒山泪》，此时早已因为程砚秋的卸甲归田而渐渐为人淡忘。天地之间的这出《荒山泪》，却还没有到曲终谢幕的时候。头顶蓝天，脚踏四方，那些选择将命运交由舞台裁决的人们，依然在一次次粉墨登场，去建立自己书写于舞台内外的人生诺言，既心甘情愿，
又身不由己。都说祖师爷赏给了他们这碗饭吃，但在一个动荡苦难的战争年代，对于这口细饭，他们又何曾真正舒坦自在地吃上过一口？从一个码头到另一个码头，从一块舞台到另一块舞台，他们从哪里来，又将往何处去？这样的命题也许无需追问，因为这是他们共同的宿命。